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吃什么呢？真的没有错，今天又是来吃炸鸡啦！加州比萨屋美式炸鸡腿，真的没有错。加州比萨屋是我们进门的一家披萨专卖店啊，但是今天不吃披萨，吃这个鸡腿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这个好像挺好吃的。然后今天总共买了6块，270块。那我现在就直接打开来给大家看一看吧。Nice， OK， 好不好？非常精美的这个包装，先把它给打开来嘛。哎呦哎呦，我靠，很美耶。 1, 2, 3, 4, 5, 6 Nice， 6只美美的鸡腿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是我们的金门加州比萨屋美式炸鸡腿，那么就开吃了。 OK， 那就开吃啦。炸鸡还是配一下美招比较好，好久没有吃这种真正的鸡腿，给大家看一下劲道，我觉得我有这个责任。哎呦，太凶残了。 OK， 要吃啦。肉质很绵密耶，奇怪，然后皮就是薄薄酥酥的，薄皮嫩筋的感觉，一根 K 哦，漏掉了，6只完全是小意思，第二只，不过它这个奶味比较没有那么重，就是那种咸咸的香香的感觉。炸鸡真的配一下这种健康的，不要再配可乐了。但是很流行那个一口吃炸鸡，我试一下，然后两口啦，先把这个尾端咬掉。哎呀，尾端去除，然后就是整根入嘴，然后把它抽出来。然后是这样，我要短一下，好不好？两口一炸鸡，轻松轻松，因为还有点残渣啦，有点小失误。香根吃起来有点微微的辣辣的感觉，不过还好。哎，婶儿，哇，真的有点辣，奇怪。连心底，虽然肉汁、鸡肉的香气还不错，比如说那种奶香味太重，就把那个鸡肉的香给盖掉。哎，这个就还好，适中适中。连心底有点感觉，最近真的变弱了，以前吃一整桶都没了，太糟糕了。幼稚，因为店员大哥问我说：“你要都鸡腿吗？”我说：“哎，好啊，当然好啊，也不用加酱，好吧？非常的有料。”吃到5只就想沾一些酱来变一下风味，不过整体的口感是没有问题的啦。啊，太爽了 ！OK 啊，最后一根了。很多地方的盐酥鸡摊的炸鸡腿都蛮猛，就是比较少人会去点它，一般都点什么鱿鱼、甜不辣、盐酥鸡什么的。其实鸡腿，好吧，真的是很猛。完食，好吃，太壮烈了，6根残骸一次排开，辛苦各位了 ，nice。OK， 这一次的这个加州比萨屋的这个美式炸鸡腿真的是没有毛病。吃的非常的舒爽，首先它的皮啊是薄的，然后脆，所以吃起来就是爽口清爽，搭配这个美招喝起来整体就是很棒很舒服。那肉质的部分口感我觉得不错，就是有点 Q 度，不会太软太烂什么的感觉。那肉质的话也是不错，但是算是中等啊，我觉得肉质的话是中等，整体结合起来就是一个不错的一个炸鸡腿，而且6只都是腿，270块，其实觉得还算 OK， 不会太贵，还蛮划算的。好的，那上面是这次的金门加州比萨屋美式炸鸡腿6连发，谢谢大家。OK， 影片结束了，喜欢的话这里可以订阅，这里是我的上一部影片，谢谢大家。